活正在忧苦惹不中。陈宇仔细看了江磊拍摄的视频，认为江磊是故意没有拍到重要的东西，怀疑他应该是和 K 有关的人，于是就去找林德赞报告此事。他怀疑整件事情就是黑吃黑，而这江磊很有可能就是贩毒的。是我告诉他安全第一，取证第二，如果遇到危险千万不要逞强。你刚才说的第一点，江磊没有拍摄到他们泼洒柴油的过程，那是因为他刚刚混进毒贩的交易现场，取证设备也是我刚刚给的，他需要有一个熟悉调节的过程，还要避开所有人的目光。如果他冒险跟预谋纵火的人在一起，甚至企图拍摄他们泼洒柴油的过程，一旦被发现，后果不堪设想。你说的第二点，发现吴振峰带的假货，他没有拍下所有人的反应，请你仔细想一想，毒贩发现交易有诈，第一反应会是什么？他们会不会发生打斗死伤？在这种情况下，江磊还要不惜被误伤、被发现，继续拍摄他们打斗的过程吗？我认为江磊的行为是正常求生反应，他感觉到了危险，先找个安全的角落躲起来。等待了一分多钟，他想起来自己还有配合禁毒大队的责任，所以又返回现场继续悄悄地拍摄。江磊不是毒贩，不需要戴罪立功，也没有任何毒品交易的经验，第一次带着任务进入到这种场合，他会害怕的。他冒着生命危险支持我，纯粹是出于对我，对我们禁毒大队的帮助和支持，他希望我们的行动能够成功，能够将毒贩人赃俱获。如果不是你陈宇对吴振峰错误的判断和盲目的信任，陈宇，你应该庆幸江磊这次没有出事。你对吴振峰的信任促使他没有走真毒。三年前你曾犯过的错误，现在又犯了。陈宇，不需要反省了。